从昨天到今天，我们都看到这个解放军军机、军舰动作频频，持续在演练中。那当然，根据今天国防单位所公布出来的资料呢，是侦获解放军机23架次，军舰4艘次啊。那么其中17架次逾越海峡中线。如果看这个数字的话，会觉得跟昨天一比少了些。可是呢，我们看到呢，如果你要说是减半的话呢，主力战机倒没少，还有增加的，包括苏凯30，昨天2架，今天3架；歼16呢，昨天6架，今天8架哦。那再者，其实看到一北一南，那么这是不是有一种好像从北到南来夹击的味道呢？而还有这个路线我们每天在看的话呢，会注意到，这一架是 BZK-005无人机比较特别一点，是从南边，也就是说巴士海峡的附近怎么样呢？然后上来，然后再回来那这个呢，其实让我感觉到就是说，好像在过去这个解放军机呢，多半都是这样从这边来，然后穿越海峡中线，或者是比较集中在这个西南边。可是这次却有这样的一个情况的话，好像从航机图去看的话，更加的复杂了。那这个是不是也等于是给我方国军更大的一个挑战呢？那如果从刚刚我们在看，会不会南部这样上来的会越来越多？这就让我联想到说，因为我们最近都在讨论了麦卡锡访台效应嘛，所以上一次大家还记得吗？裴洛西不是他的这个专机航机图，他可是从南边上来的，所以是不是现在要开始加强从南部上来的一种演练方式？老师？初步估计如果麦卡锡的专机来了我相信解放军不会派军机去驱离或者是干扰，我想应该不至于发生到这件事情。你说就是让他来？我觉得这个基本上来说，中国大陆会表明他的态度，对，然后会在相关的海域，例如说在南海或者是在巴士海峡，或者是在其他的海域举行防空的导弹演练。那这样的话，当然就会迫使美国的军机它在飞行的过程中必须要绕飞因为一定要远离这个演习区。对那基本上来讲，中国大陆也可能把某一些空域作为空中的演练、实战演练区都有可能，但是要干扰或者是要阻止这个麦卡锡的军机来到台湾，我想这个还不至于，因为这样的话就等于是中美之间直接碰撞了所以一般来说，有可能是在麦卡锡来之前举行演练，以及麦卡锡来之后举行演练。那麦卡锡的这个行为，等于是提供给解放军，他有一个正当性，在台湾的四周举行各种不同打法的这种军演。那这个对于解放军的作战能力，当然就会更强。那么对于美军，严格上来讲，就会显得更加的被动。那您刚提到了这个目前来讲所观察到的这2天中国大陆所飞行的架次是第一个就是我还记得台湾有一些自称为是军事专家的，一直在强调说台军可以看得到歼20，但是您看这次台湾的防卫部门所公布的所有的战机的型号中没有歼20。是那要不就是看到了隐秘消息不说看到，要不就是没看到。那这个就是，但是如果有一天又被证明说歼20已经有飞过来过，那这个的话就拆穿了那位自称为是军事专家的谎言，一概都是谎言。好，所以我们就假设歼20有来过，我们看不到，这个问题就比较麻烦。我觉得这个是对台湾的台军来讲，在防御方面比较麻烦。另外，您提到了，也就是说，在苏凯30，苏凯30是当初在歼20还没有发展成熟之前的一个过渡的机种，也就是它是4代半的战机，不到5代，它4代半的战机，所以它事实上的作战能力是强的。那为什么在北部的海域空域比较少？主要就是因为台湾的军机场因为松山机场基本上不是战斗机的飞行机场，是属于运输机，还有就是专机的一个飞行机场。那战斗机的飞行机场是从新竹开始，新竹、台中、嘉义、台南这样往下延伸那么当然一直在绕到这个花莲这个区域，所以很明显的我们会看到解放军的主力战机
在这个西南台湾的西南这个空域啊，举行军演、举行打击的演练的架次跟各种种类会比较多。这次您特别提到的歼16，对，它是电战机。这个电战机会对于地面的雷达跟空中的雷达形成严重的干扰，我们把它称之为扫清空中的障碍，也适合它后面的作战。不过您注意到了它的演练区域间有注意到无人机的一个问题，也就是说有人机跟无人机的搭配作战中，各位也可能会发现啊，这个无人机在往南部的。就是往台东制航基地的这个方向，那还有就是巴士海峡，还有一个部分，你也注意到更多的战机都在西南演练的过程中，它在南方就是东沙群岛，对，那也就是说目前对，也就是如果要封锁东沙，或者是要占领东沙，台湾的这个战机也好，战舰也好，将很难驰援东沙。我觉得这个是不管是东沙也好，太平岛也好，基本上是可以被切断的。我觉得这个部分，尤其是东沙群岛，基本上是巴士海峡的一个战略的要冲。你从南海进入台湾海峡，或者从巴士海峡要进入台湾海峡，东沙群岛是一个战略的要冲。在基本上来说，这个岛有点像各位在地中海中也会看到英国在这个伊比利海峡中，也就是伊比利半岛的南部，也掌控一个类似于东沙群岛的这样的一个小岛，主要它是在我们地缘战略里面研究中非常重要的一个军事要冲。所以到时候如果真的拿下这个岛，会不会怎么样？哈，来，杨永明老师，那我们来看麦卡锡还真是要来吗？他不高兴了，被记者问到了这个北京警告不要访问台湾呐，结果你看他怎么讲？我不认为中国能命令我何时何地能去哪里，所以他要继金瑞气、继裴洛西之后，真的今年就要来吗？成为第3位议长吗？但越是北京放话警告，他越是要来，这是成定局吗？老师，我觉得有70%的可能性。3个因素嘛。第一个，已经有一个裴洛西惯例了，对不对？就是裴洛西去年8月来台湾了，那麦卡锡现在经过15次投票之后，他上来，他怎么可能不援引这个裴洛西惯例？第二个，他自己现在是一个15次才选上议长的弱势议长，而且是反对党议长，但是呢，他是共和党在2院当中唯一的，就是说这个多数的少数党的这个议长。对，因此呢，他要有这个舞台，要为他下来，比如说不管是川普还是 DeSantis 佛州那个州长，要去制造这个空间。那要去引出议题，这什么议题？反中议题。那台湾当然就是一个要打的牌，所以有裴洛西惯例，有一个弱势议长的这样议题，当然他要去凸显，在拜登在这个问题上要处理中国问题上，这个共和党要去加码，所以我觉得他这个态度上已经是70%要来。他今天的回答，我不认为中国能命令我在任何何时何地去哪里，就告诉大家我一定会来了嘛。然后你看游锡堃、萧美琴都到他办公室。都不敢多讲，萧美琴还说我没见到他，我怎么可能没见到他，对不对？所以呢，我就是觉得已经在讨论一些细节。当然，现在只有2个时间点，一个是4月上旬，一个是8月上旬，因为这就是他们这个等于是休会的期间，他作为议长不太可能在其他时间跑掉。是，所以就是见到了，而且都谈好了。那我觉得这是老师的判断。我觉得有3条路线的来的可能性，一个是裴洛西路线，那就是走东南亚，然后呢切印尼，然后菲律宾上来。第二个是阿拉斯加路线，第3个是关岛路线。对，哪一个路线不知道？裴洛西是南边嘛？裴洛西是走就是说这个东南亚路线，但应该不会走日本、韩国。我觉得日本、韩国不太愿意在这个事情上被介入。不，那时候是绕一大圈啊。对，所以麦卡锡可能干脆也有样学样了，是吧？对，也有可能，裴洛西路线，但他不会走南海，因为那个就等于就是绕开。对，所以在这样一个情况之下呢，我觉得现在解放军所做的东西都是在做预演可能来的各种情况，并不代表哪一种情况一定会发生。是。那他当然也有30%他被劝说不来了，也有这个可能性。那因为现在那个布林肯要去北京嘛，如果北京给他的一些右手给他一包礼包，左手给他就是说这个让他刮伤一下，警告他一下，
那他当然知道回去应该要怎么去面对处理这个麦卡锡的问题。那如果麦卡锡真的来台湾，那中美关系在今年就不可能是小阳春，就可能再陷谷底的这种可能性一定会再出现。好，那所以韩冰现在什么？现在是反正麦卡锡说我来定了，你们就等着迎接我了吗？是这个情形吗？还是说我们其实可能还在跟美方在谈一些什么条件吗？那但另外一头，上次看到的是在裴洛西访台之后，就是解放军的围台军演。那这一次会升级吗？围台会变成锁岛了吗？其实你看蔡英文政府在整个麦卡锡到底要不要来，整个过程都非常非常低调，不管萧美琴也好，游锡堃也好，每一个都是不要问我，我不知道，什么都不讲，什么人我都没见到。然后你就可以看得出来，蔡英文政府其实也是一个头两个大，他接受也不是，不接受也不是，因为其实从去年的状况来看的话，就算麦卡锡来，对他的选举也未必加分，搞不好是扣分。所以他自己也是非常苦恼。可是我必须说，其实麦卡锡来是1赢3输，你知道谁赢？就只有麦卡锡一个人赢而已啊。其实美中台都输啊，因为都会产生很大的问题、很大的困扰，两岸之间产生困扰，对两岸都不好啊。所以我觉得麦卡锡自己要去考虑到，第一个，你到底来干嘛的？你是来只是宣示主权吗？你像狗一样来撒尿了吗？表示这是我的地盘吗？不然的话你来干什么啦？对不对？因为还是裴洛西来，你也要来，是怎样？你小孩子抢糖果吃吗？所以你来的话，对我们台湾来讲，利益到底是什么？你如果带好处来，比如说你来，你告诉我说我在国会要推动了，比台湾关系法更高层次，我们美台共同防御条约。假设你要告诉这样的话，那台湾人可以欢迎你来，因为对台湾有利嘛，至少是美国坚定了要保障台湾嘛。可是你麦卡锡愿意这样做，你做得到吗？有可能吗？我觉得可能性非常低啊。麦卡锡很明显的也是一个不太愿意负责任的人啊，他来只是为了求他自己的政治光环嘛。那接下来的问题就是，那你来的时候，美中之间的冲突势必会加剧。因为美国其实最近跟中国大陆在包括东海、包括南海，已经有很多非常逼近的这样子状况了。那万一逼近的状况的时候，我们讲的比较难听点，万一双方不知道哪一方啊突然碰瓷了怎么办？擦枪走火。对，擦枪走火不是不可能。对，这个很难讲啊。有的时候也许不是故意的，就是一个操作不当或怎么样，可能就撞到了。那请问一下，现在的中国大陆跟当年的南海事件的时候可是完全不一样的。对。那请问一下，你现在擦撞了？怎么办？那你麦卡锡为了你一个人要糖果吃，你跑到台湾来之后，闹出这么大的事情，美中直接急剧恶化的时候，不要忘记现在乌俄战争还在哦，美国正在倾尽全力在支援乌克兰哦。请问一下，美国有本事同时在支援在东亚再开个战场吗？所以我觉得麦卡锡你自己要去考虑清楚，你来到底是要干什么的。然后我也必须讲，我们台湾人自己要去思考一件事情：麦卡锡到底来干嘛的？对啊，我觉得这个意义到底是什么？好，美国是不分两党的都在打台湾牌啦哈。那可是呢，捷克算不算是呢？请教一下这个赖老师，因为捷克的准总统最近才跟蔡英文通电话15分钟。那当然我方呢强调就是，他很挺台哦，然后呢力挺台湾，所以跟台湾呢才通了这个电话，表态对台支持。可是想不到的是，他接受德珍访问，结果帕维尔怎么讲呢？他却在被记者问到说致电台湾的总统蔡英文，结果他说：“首先让我更正一下，这通电话是台湾总统主动提出的，他想祝贺我当选，而我高兴的回应了。”然后他又强调的是什么？强调的就是一中的这个原则所以搞了个半天，他是在打脸蔡英文吗？讲完了电话之后就说是他要打给我的。第一个就是这一次不知道花了多少钱。我们都知道上一次川普的那通电话，我们花了不少钱，14万美金，对，付给公关公司，对，10几万美金。那这一次不知道花了多少钱啊，也不知道花给谁啊，这个钱谁收了？我觉得台湾人不能够一直在当这个冤大头，这第一个。第二个，他为什么要接这个电话？其实他的态度很简单，我还是老百姓，我是总统当选人，但是我还没就职，我还没就任，所以我还不是正式的总统，我只是总统的当选人。那这样的情形下，我还没上任之前，我仍然是老百姓，我仍然是老百姓，我接了一通电话是可以的。那这样的话不违反捷克的一个中国原则或者一个中国政策。那他也知道大陆一定会不开心、不高兴，但是那是之后他再去处理的事。好，那
基本上他就借这一次的访问，您想这个访问难道是突然间这个德国之声通话？那德国之声会突然间这样问吗？哦，当然是已经安排好了嘛。而且呢，按照规矩，按照惯例，你的所有的提问不会当场提出来，是之前都要送题目过去嘛。哦，所以这个总统一定是这个总统当选人一定是已经看过了，因此他在看到德国资深的记者这样问他说：“你打电话给蔡英文的时候，他说我要跟你更正一下，对，不是我打电话给他，是他打电话给我说跟我说要祝贺我。所以他现在是不是可能有什么来自于中国大陆方面比较大的压力了？然后所以他现在即使他还没有就职，只是一个当选人，但是不敌那压力，所以赶快安排一个这样的访问。然后第一件事情就是澄清说是台湾的蔡英文主动提出来要通电话。第一个，我不认为大陆会直接给他压力，但他自己知道他上任之后要不要处理跟中国大陆的关系。那捷克的优先的顺序是跟台湾的关系还是跟大陆关系？捷克的顺序一定是一手要台湾的投资，一手要台湾的钱，一手要台湾的东西，但是另外一手还是希望跟中国大陆维持正式的外交关系，之后能够有合作的空间。我觉得他一定是两手都要拿。但是问题就在于，当他这一手跟台湾拿的时候，他的代价要付出什么？那当然，他就是给你台湾虚的代价嘛。我们叫做一个是实的，一个叫做虚的。虚的，也就是说，他知道台湾人就是蔡英文就是要脸而已嘛。那个脸就是那个脸就是说我可以在台湾骗台湾的老百姓。我觉得这个对于他来讲，他很清楚知道怎么玩弄民进党，民进党也很清楚知道怎么被玩弄。好，当然现在呢，这个美国处处针对中国大陆，但现在呢，他们非常关注的就是在菲律宾，他对于中国大陆的态度有没有慢慢的越来越靠近北京呢？那么现在看到了，小马可是这边会不会不稳了？所以赶快呢，这个美国的防长奥斯汀来出马哦。那我请教一下这个杨永明老师，因为呢，这个之前其实就美国方面提出来说，希望能够对菲律宾要有更多军事基地的使用权。那时候我记得好像副总统那时候去菲律宾，希望有5个，那现在是说要有新的4个军事基地的使用权了。美国现在是确实是有这使用权了，是4个军事基地哦。那另外一方面呢，当然他是强调说，对于包括台湾有事啦或南海有事的话，那他都可以应对咯。那包括吕宋岛北部这边反正有基地嘛，巴拉望岛基地这边呢也可以锁定在南海有事的情形来做应变。不过呢，是不是真的拜登应该颁个勋章给奥斯汀啊？这算是大功一件吗？但菲律宾官员现在却有弹书，说如果你真的美军要扩大在菲律宾部署，要提出对2国都有利的条件，最起码这个协议不能够是只单纯让美军更方便，而是双方要确保新协议不被任何国家视为挑起纷争的举动。这关键就是他们还是在顾虑着中国大陆的态度吗？但是问题是你有这个所谓的确保什么是个协议要怎么样怎么样，美国会管你菲律宾吗？老师，我觉得我们先分美国，然后菲律宾。美国的态度其实很清楚，它需要在第一岛屿链上面要有更多的这个基地，那不能够是台湾，那然后呢，当然就扩大在冲绳，然后跳过台湾，当然就是这个菲律宾，但是不能够是台湾吗？其实这都是一个问号，因为将来在这个台湾政策法案，那或者是相关的这个新的这个美国的军援计划里面、军售计划里面，台湾有多少美国的，比如说顾问或者是学人，这当然都不算基地。可是，在菲律宾，它扩大基地很清楚，它除了南海，它就是巴士海峡。所以在这个吕宋岛的这个应该叫做卡加延省。卡加延省现在可能会新增2到3处，那个卡加延省其实只有大概200多万的人口，那面积事实上是这个可能接近台湾这么大，那当然都没有像台湾这么多山，那因此它这边设基地不管大小，都有可能会针对巴士海峡的这样子的一个防守或者是钳制，那我想这个军事的意义就很清楚。那另外当然就是在那个巴拉望岛上面，就整个沿的南海，尤其是南沙群岛这边，一直他所这个部署的。虽然
贺锦丽来说提供6000万美金而已，而且主要是针对所谓的海警哦，或者是这个我们叫海巡的基地的这种提供。但是呢，我觉得它这个扩充很清楚。但就菲律宾而言呢，我觉得大家也了解，小麦可是一定是在玩两手策略。他一定玩两手策略，他方面要跟中国这边保持友好的经济的贸易的，所以最近观光的，然后回来说要换了一个这个参谋总长，可是他的亲戚、他的派系、他的军人基本上是亲美的，基本上是亲美，所以他是在玩平衡的或者是两手的，你都可以说，但我觉得比较接近是两手，但是话讲得很漂亮哦，对不对？他就说，我们这个基地必须要不影响任何区域的稳定，或者不介入等等之类这些话语。对，因为他也知道整个东南亚现在跟中国的这个南海行为准则现在越走要越快，可能在今年这个文本就要出来了。然后呢，在今年的这种经济情势之下，中国跟东南亚各国、东协、东盟各国跟菲律宾的贸易只会增加。因此在这样一个情况下，我觉得他当然知道经济上。他要维持跟中国大陆很好的关系，来自于投资，甚至“一带一路”计划都希望引进。可是呢，在菲律宾内部，如果各位到马尼拉去哈，你不管是在那个叫做这个马嘎迪那个地方，就有点像我们的信义区，或者是比较偏僻的地方，其实都很美国化，还是有一些亲美的这个影响在里面，所以他的派系是有这样子的一种两手策略的这个做法。好，但现在呢，美国是不是真的要先关注一下他们有没有实力啊？这个军武的实力，我们看到是紧盯着中俄在发展高超音速飞弹的这个进程啊。那当然，现在呢，美国很不高兴自己是被领先、被超越的，所以现在他们就说全力要发展嘛。可是呢，美国国防高级研究计划局在1月初完成了这个高超音速喷射武器概念计划飞行器的第4次试射，但是这是一个坏消息，据传各项参数不达理想，所以 DARPA 跟美国空军就决定不再推进了，因为再怎么样都是怎么样五马赫追不上什么，追不上中国大陆的速度了哦。因为呢，你看之前这个鹰击21高超音速反舰导弹。那这个其实在第14届中国航展上面亮相，结果呢，那它到底是多少？说可以到6或甚至可达10倍音速，在末端攻击阶段速度可达10倍音速，所以是不是因为这样追赶不上，所以干脆反正就不用再去推进了？而且再加上是不是可能钱也不够用呢？那其实早在去年2023年国防预算草案，当时美国空军的这个司令就已经透露不再持续推进这个 HAWC 了。那么连陆媒都在讲，美国空军连续放弃2款高超音速导弹的行为将变成个笑话哦。所以韩冰，所以现在这个是真的就追赶不上，所以干脆美国只好就另辟他途了吗？因为过去美国它整个战略还有它武器的研发的方向完全不是在这个方面，这个其实一直是冷战时候一直是苏联的强项。因为苏联知道他自己没有办法像美国一样建这么多的潜艇、这么多的船舰，所以他就想尽办法往飞弹这个方向发展。所以他的飞弹都是速度非常快，然后体积非常大，然后打得非常远，然后威力非常强，都往这个方向去发展。那中国大陆是承袭了前苏联这个观念，一路往这个方向去推进。那可是美国一开始，因为他认为他自己的防御系统很强，他的标准啊、爱国者啊，他可以防住你这些东西，然后他的雷达可以看到很远，所以他一开始并不是很在意，他觉得你没有办法突破这个东西。可是，在最近这10年，他发觉俄罗斯跟中国大陆都突破了，然后他才开始想要去追这个。可是你在追这个东西，老实讲，这种东西如果你没有先前的技术储备，你一下子之间要做过来，其实是非常困难的。那以美国现在的整个环境来讲，研发是要花非常非常多的钱，你给的钱不够也没有用。所以，当你给这么少的资金，然后又要求他在这么短期之内要发展出来，我觉得对美国来讲，那干脆放弃这个。目前来讲，这个计划对我们来说，恐怕不是真的有用的一个计划，可能要去算别的东西。因为美国现在一个最大困扰就是，它要维持这么庞大的全球的军力部署的时候，它的经费其实是被压缩的。对，变成它的左支右绌，很多地方的钱都不够用。包括它的电磁轨道炮，你看从以前发展到现在，已经发展很久了。
到现在已经一直没有办法实用化，出现了大问题。反而是中国大陆这边电磁轨道炮的进展好像越来越顺利，虽然他们两个是用不同的原理，所以我觉得美国现在开始，他如果不考虑到开始收缩他的兵力部署的话，他的研发经费。以现在美国的经济，他没有办法部署出来。那他在这一个东西，他如果不放弃，要再投多的钱去追，其实基本上是没有意义的。那你说美国这其实它是没什么钱，那在中国大陆是很有钱吗？不是这个资金因为很简单，中国大陆不用在全球去布人啊。是他光这个就省了几千亿美金啊，他只要专注在他自己的防守范围之内就好了，然后针对他自己的单独几个强项。那美国是所有的东西他都要发展。那所有东西都要发展，你的资金怎么可能分配的够用？而且在美国的研发，大家都知道会比中国研发贵很多。所以在这种状况下，美国现在开始也面临一个窘境，就是它只能够挑几个它的强项去发展，你不可能像以前一样，所有的东西都去发展。对美国来讲，已经做不到这一点。所以赖老师，个高超音速飞弹你比不上中国大陆，我是指美国了哈。那难不成现在连第6代战机？恐怕也是追不上中国大陆发展的速度吗？因为我们看到这个中国航空工业集团啊，他们有一个宣传影片啊，这个星期二播出的宣传片当中，它是公开了一个什么电脑的生成的一个影像啊。那结果这个片尾有3架不知名的战机。说可能是中国大陆下一代战机了，当然也有分析就指出说，这可能就是所谓下一代战机的概念。那它很可能呢，如果是没有尾翼的话，就像诚如这个影片，它没有这个尾翼的话，恐怕这个隐形的能力更强。那这样是比下美国了吗，老师？我们大概简单的跟各位报告一下，是这样的啊。美国过去由于它一个错误的政策，造成美国今天的后果。他打了阿富汗，那卷入阿富汗的战争，然后接着又打了伊拉克啊，然后接着又去搞这个利比亚、叙利亚等，不断的发动战争，烧掉了2万多亿美元。那么参与这些战争的很多的受伤、心理创伤的军人，一般估计未来20年左右还要再烧2万亿美元。那各位想想看，如果美国没有犯这个重大的政策上的错误，他把这2万亿美元基本上来讲用在做武器的研发这个部分，今天中国大陆要追上美国是不可能的事情，绝对不可能的事情。但是由于美国的一个错误的政策跟他的野心，所以使美国烧掉了2万亿美元，用掉了20年的光阴。这20年以来，美国没有在研发方面投入非常多的经费跟人才的培养，所以它的整个武器的代间的升级，它是缓慢的。例如说，您看到 F-22，是，然后 F-35，其实都是20年前的战机了，所以不是最近才，它只是最近这段时间开始量产，可是它的研发适当在20几年前。那您从这个角度就可以跟中国大陆做比较，就是中国大陆在这几十年改革开放之后，那么对外的大规模的冲突几乎都没有发生，然后它的军队的海外的投资也是尽量在压缩预算，都只派维和部队。这样的情形下，使中国大陆的政府的负债基本上是最低的，而美国政府的负债基本上在全世界是最高的。所以美国政府能够用在研发方面的钱已经见顶了，也就是说，它的国防预算已经到了8000多亿美元，占它的国家的 GDP 已经超过3.5以上。那您想想看，一个国家 GDP 超过3.5以上，而中国根本不到2的情形下的时候，中国大陆的实质上的防卫预算也不亚于美国的防卫预算，因为你要扣掉人事成本支出等等。那这样的情形下，各位想想。中国大陆的新一代的这个战机或者新一代的战舰，事实上是都一直在出现。也就是说，按照中国大陆过去的做法，就是我现在在生产一代，但事实上我是在研发一代，我在预研另外一代，所以它基本上来讲是3代是在做的。那当歼20出来的时候，您刚看到的那一个已经研发成熟的概念机已经出来了。这个是完全符合中国大陆的整个国防工业的建造的规律。然后另外预研一代的已经开始在成案了，已经开始在推动。所以您提到的那个在那样没有垂直翼的那样的新一代的战机，它当然是有可能，因为它牵涉到的就是它的喷嘴是不是矢量的
喷嘴。一般来讲，我们的喷嘴是固定的话，你就必须要靠很多的这个垂直翼或者是其他的压翼来作为一个空中的辅助系统。是。可当它已经可以做成矢量的喷嘴的时候，那它基本上来讲，在速度中跟在这个空中中，它本身依靠垂直翼的就下降了。所以我个人是觉得说，中国新一代的战机、战舰、航母，各位您会看到好像如雨后春笋。这个最主要就是因为它的研发预算是充沛的，它的人才培养是有计划进行的。那在这样的一个比较下来说，美国占有的优势已经在被中国大陆一直在拉近。那一直在拉近的这个过程中，美国的优势一直在丧失。例如说，它现在还能够维持优势的是航母。航母对。那么它的导弹驱逐舰，它还有一些优势。可是您看新一代的战机的优势已经被追到了。那么您刚刚谈到的超高音速的导弹，美国是落后的。这个美国自己也承认它落后了。那接着我们就看的是防空导弹。由于超高音速导弹是超过10马赫，而我们防空的导弹大概在4.5不到5马赫的话，你根本就拦不住，那就没有意义了。海皇 XO 干贝酱这款干贝酱呢，里面真材实料，比方说它有这个严选的大干贝。那么另外呢，在这个里面你还可以吃得到这一颗一颗的这个鲍鱼，非常非常的新鲜而且肥美。欢迎大家可以利用我的CTI798的代码来上网代购。